悄悄地走进我的世界。作者仓央嘉措。这么多年，你一直在我心口悠久，我放下过天地，放下过万物，却从未放下过你。见物也好，顿悟也罢，世间事除了生死，哪一件事不是闲事？我独坐须弥山巅，将万里浮云一眼看穿。一个人在雪中弹琴，另一个人在雪中知音。先是在雪山的两边遥相顾见，然后用一生的时间奔向对方的胸怀。我行遍世间所有的路，逆着时光行走，只为今生与你邂逅。我坐在菩提树下默默悟，你和我之间仅仅隔着一场梦。密林中我终于去见了，触手可及，却只能默然相依。今生来世，一句佛号便是彼岸，缘何我只能爱你一时，却不能爱你一世。满怀着无限的春意，我在佛法里养心。我竖起了为众生祈福的宝幡，无处不在的菩萨在山谷洒满六字真言：嗡嘛呢呗咪吽，嗡嘛呢呗咪吽，嗡嘛呢呗咪吽。梵音白云，梦去星痕，静修止，动修波。家夫一座入禅出定，早已是千山万水千年万年。禅退后，眼前的山全都绿了，水全清了，莲花开了，满世界都是菩萨的微笑，圆满的人生有了无尽的爱在支撑。一颗心与一颗心相应，一只魂与一只魂重叠，流浪就变成了回家，破碎就变成了完整。我能在一滴眼泪里闭关，这一刻便不再怅惘，这一生便不再